瑞斯叔叔开扁喽！主宰比赛了，多兰顿，好，我们打稳，打稳。啊，这个叔叔有料吗？那肯定的。英雄联盟。当你完成训练后，再多练一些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你活一二十个月。捞干嘛？捞干嘛？全军出击！好久没吃这个了。现在我有老干妈。这个好吃吗？这个看人吧，就有一点肉燥酱的那种感觉吧，辣酱啊！啊哭啊！我怎么是打吸血鬼啊？应该全连就有卖了吧？难可不简单。又油又没味哦。其实它就咸咸的、啊，它就是有一点咸咸的，然后可以选辣度。我吃辣条吗？没吃过辣条，根本没有人在吃辣条啊。我不会全力以赴，但全力争取。中路断线喽，完蛋了！中路这个兵漏到不用吃了。想来点吗？总是朝着咽喉灌篮。哇，这把中路没了呀！最后，格莱厄斯懂得灌篮。啊、辣的就觉得好吃哦，看哪个地方的人吧。有些地方也是不吃辣的。我从不练习。哎丢，没够到，可以了。完蛋了。他爽浓喽，我这一波打野这下，也先不急。哇塞，真的没有中路。这个人还可以扛打一波哎。完啦，还有一大师哦，哎，再砍一下，可以换掉。哇，补起来啦！哦，一大叔来喽。每场比赛都是主场。校园网出事嘞。叫做过人，这个伊大师弄的是真的爽。哎，鬼步开启，我上篮，然后得分，送他下去。不见的裁判，他是真的贪呐、啊！
啊，这样不带血池的都交闪现，这样还有可能可以走。谁的场子？我的场子。尾部哦，刚被越的那一波，我要是点蓝，那个剑圣应该是死了。我会回来的。 先塞洪水晶吗？我感觉三项的每一个配件都很难用。有机会秀一把慢跑博给米米看吗？啊，不要再玩那种废脚了，整天玩那种废脚真的是没意思。强的时候不玩，哎，要趁他改废的时候才玩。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Enemy double kill. 啊，那种角色就是要趁抢的时候来玩。我剑圣起飞啦！一路开舵。 要玩 GP 吗？那当然要，我快存到 GP 了。GP 现在又变鬼了，下面炸了，没事。下路是选大东，这种角色炸不了。每条路都是我的路。我感觉他这波可以跟上了，意大的下路。 现在 GP 是穿透还是暴击的？穿透跟暴击是一起出的。现在的穿透装都是暴击装了。耶，熊猫君50个月。过来。 没带魔防，不知道会不会被他打死。现在要是被易大师砍到，真的危险。哇，中路的鱼人好惨哦。 大师来喽！我们得往右边走了。哇，没勾到他。啊，我们打野为什么还没有上六啊？哦，没勾到他，好亏啊！哦，打野等级有一点。 不太高哎、欸，他刚好一走了，没有办法。不是他五等要吃这个，太硬来了。两杀，两杀为什么没上六？可以教学一把阿里吗？没钱呐、啊。 哎、欸，阿里应该是很简单的一种。好啊，我要死了。啊！少多一刀。可恶，还是应该直接多一大师。鱼人来了。嗯，多一大师好像比较有机会。 他这个出血有点不太明显啊，我刚看不到吸血鬼层数有没有掉下来，我还以为吸血鬼还有两层。一大还要打 W， 一大把 Q 用掉了，他其实蛮有可能被我剁死的。打 W 又不能挡我的剁。
他可能想看呢。哎，打野来喽！可以，打野等级拉起来了。这个家伙是真的肥啊，怎么会有心思呢？我打的每场比赛都是主场。我要是被他蹦蹦，会直接死。差点就死了。在我回来时，来了，泰坦来了。我们泰坦竟然七等啊！什么叫做过人？啊、泰坦一来，下路直接出事喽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我龙脉，龙脉也要开的大声一点。哎，有鱼啊！这操作，鱼早点下，好像有机会。龙脉，龙脉也。慢弄慢弄慢耶！好，伊拉斯现在来砍我，一定会把我砍死。最好把他撑过去行，因为他要去大杀四方。今天队友跟昨天差不多吗？没有吧，今天队友玩的蛮好的。这个打野是会玩的那一种了，但是我们前期中路断线了，这游戏只要前期断线就很惨，线就不用打了。我不打比赛，我就是比赛。哦，这个戳上去。能打死吗？鲨鱼丢这么远呢、哦？太好了！我觉得不太敢上哎、欸，我们好像要死光光哎、欸。好啊！这波是啥鬼？他这个鲨鱼不追右边的吗？哎，这个要被一大师砍光了。啊，这个也死了。Enemy Pentakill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Aced。哇，浪费了一个闪，他是一定跑不掉的。当你完成训练后，再多练一些。没控制哦，我们三招控制啊。因为刚刚打成那样，蛮奇怪的。每条路都是我的路。不过也是泰坦刚这波还没闪，有闪直接硬拉一个，应该是还可以。灌篮可不简单。嗯、我刚拉跟缓也中了，鬼步好的有点慢了，鬼步早一点好，说不定多砍两刀可以砍死一个。总有人成为现在的我，那就让我来吧。头发球，泰坦要出，哦，哎，这边 AD 竟然送哎，再遇到 E 大师的话，可以哦。只要我们不遇到E大师，还是有得打的。我的数据说明一切，太好了！130刀，也只有对面中路能吃那么多了。我上路血鬼是压得好好的。朝着咽喉灌篮。终于有三项了。
该吃的兵还是都有吃到啊，还要去中路救人。 那一波伊拉斯来的时候已经太高等了，还被那个打野骗去吃预示者，但我 CS 还是没输。伊拉斯不在，为什么对面这个看起来像在送头？ 哎，爹，他病死了，哭啊！哇，我被改火锅啦！太痛了，他实在太痛了，两件装了。哇，这波没有伊大师，竟然没杀掉他。哎，那第五师刚刚怎么不开他大，就让他这样跑了？ 我没看到一支队友，我看到的是这波有鬼步。而且品客猫，这可以帮我买到钢普的枪吗？买不到啊！台币跟 QQ 钱包不互通啊！我不需要队友，但我的队友需要我。太好了！ 我打的每场比赛都是主场。这个伊达斯如果真的再单击一波，我们蛮有机会的。完了，我要被崩死了，快跑！ 第二鬼步开掉了，感觉他们该开鬼步了。烘焙王啊，有看一下、欸，烘焙王蛮好看的、啊。别碰我，格雷夫，别碰我！ 他太肥了，他真的太肥了。哎，吸血鬼怎么死啊？水哦，还抓到一个辅助，可以大东。剑圣不敢进来了，哇！剑圣这一波要是进来，战一千呢，我们就起飞嘞。我这里要相信他们四个人不可能打出剑圣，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 来把我等级补起来，这就是接球，我等级也是掉好多，没看到什么，我建议你们撤退啊，千万别跟剑圣打架，那个剑圣现在是跟鬼一样。我不打比赛，我就是比赛。嘟嘟嘟嘟嘟嘟嘟，嘿，剑圣飞起来了。 要朝着规则过来。水瑶，对面开送，追得到吗？375，哭啊！没闪啦，还想闪现杀他？ 还想投，我留一只给你啦。哦哦哦！灌篮可不简单，这就是接球。啊，我是很贴心呐、啊，还留一只给他。哭啊！这个人走出来又断了。还在下路被看到。 这就是板凳的样子吧。
完了，大家被抓了。哎，校园网好像开始发作嘞。巴龙没了。战会全力争取。大家体谅一下，学生那也是逼不得已的。谁会想住在宿舍呢？格莱沃斯，我的灌篮。你好，将在啊啊！不该救他的，哭啊！哎 ，AD 也挂了，哎，直接鲨鱼丢了。啊，我也是学生啊，但还好我不住宿舍。住宿舍很可怜的。空间那么小，哎，有些宿舍好像连打电脑都很麻烦吧。很便宜哦，宿舍好像也没有比外面便宜多少吧，一个月便宜一两千哦。而不打游戏的应该就没差了，打游戏的就差蛮多。哦，大家打得不错，潮汐海灵，嗯，尽力了，一个月只要2400啊，哦，那好像真的蛮便宜的。多兰剑骑手好了。虚弱点右边放了，不会点错。好了，师叔，你出现。谁戴头盔了？我已经直接点炸弹了，打一等应该是没救了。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六块炸鸡哦，哦，想吃炸鸡哦，我要吃炸鸡。最近有没有厉害的炸鸡店呢？我没开什么新的炸鸡哦，肯德基也都没出新东西。肯德基青花椒哦，肯德基又改版了。全军出击！在哪儿行动？他要干嘛？啊？一等真的要打啊？没有在开玩笑。该不会是要从那边弹进去吧？真的哎、欸！好，先把蓝霸吃掉。他竟然不是虚弱我。哎、欸、，surprise！ 哭吧，他竟然是虚弱到隔壁那只哦。是为了嘲讽敌人。啊，我太早点技能了，应该点 W 了。啊，虚弱人鱼也跟虚弱我差不多了。一等大家都很烂，他干嘛？来，跟他鬼换一波。漂亮，双杀。不是哎、欸，小鹿就在刷下路，他们还敢这样打？妈凶悍吗？
会在数量上被压制，但不会在火力上被压制。我看到那个打野这样开局崩盘的，我一定直接推到二塔，那个根本没得玩。至少要推到二塔才不会被杀。我会把那东西拿回来的。如果打不住人，那就伤不到人。溜喽！这小路就玩得很堵啊。我是不太喜欢在 rank 这样堵啦。就是一等进去，要么自己爆炸，要么对面爆炸。我，哎呦，上路无情被单杀。没带点蓝不好越啊，瑞斯本来就是很难越塔的角色。带上这些坏家伙。哦，小鹿打中路，这波老鼠不见了哦，我没有看到他跑去哪里。浪费了一枪把我变掉，我又没差，西威又不是我，他要变我就变我啊，我至少可以换一个。这老鼠在二塔了，就是、他太晚退到二塔了吧？现在才退到二塔，都已经死过了。小炮又能玩的，应该是不太能玩啊，但我要配一下纳米，我没有露西恩。兰博可能要来了。小鹿更上，哎、欸，我们这波打稳。昂首阔步。蓝宝现在还在他的野区挣扎，我们不能让他得逞。国服很爱露西恩跟纳米，普通吧。国服喜欢猫跟露露啊，有这两只是必选。这个蓝宝已经完全爆炸了、欸。他厌我啦！我要去弄死他。他只要没有球果弹下去，他应该是死了。哎、欸、嘿嘿，走了。还想哎，还想进来？谁戴头盔了？啊，这一次他带兄弟进来了。他应该是要等那个河蟹啊，不过这个河蟹我们三打三或四打四的话，我们应该是必赢的。还想动河蟹送你回家，哦痛哦，完蛋，这样好像会遇到难刀哎、欸、哦丢到了汤斯，他、啊、怎么开金人啊，魔系呢？吓到自己开惊人了，开惊人加攻击力。哇，我这波快上六了，对面没虚弱，我跳上去他就死了。我会玩 AD， 我每路都会玩。
补到哪路就玩哪路。这个游戏你只要照着 meta 选就很轻松、啊。虽然小炮不是，但小炮康特老鼠。我会把那东西拿回来的。男刀可能要来了吗？还很远呢、欸。我这样跳上去，他一定来、欸。等一下好了。打野更上，我们这里跳出去的话是有一点短。老鼠还剩一滴耶，哭啊！人鱼太慢啦，这个蓝宝也是偏浮夸耶。Super kill! Game over! 这个露露又在乱，又乱套盾。The Any King 六个月。哇，他们还想吃生鱼片呢。蓝宝那个大，不知道是心态崩了还怎样。还好露露不是跟我玩，不然直接中风。带上这些坏家伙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船长也倒喽。哦，这个加速，露露上六了，他不会敢点塔吧？不可能吧？需要给我几个正确的方向。嗯，蓝宝这个跳回来要开送喽。蓝宝又死了。这个游戏打野炸了就。没办法了，对面也只能把握剩下时光多吃点兵了。感谢雷姆十一个月，稳哦，这肯定是稳的。这个游戏打野崩盘是没有救的方法。你每一条路崩了，打野都可以去救，但打野崩盘是救不了的。完啦，好痛啊！再加一个大都不会死哎、欸。哦，人鱼也活，哇、哦，来了，波比。太神啦，波比。这个波比来的是刚刚好哎、欸，蓝宝是真的有毛病。在哪行动？来到老鼠，算了，先补个绿霜。装备已经不错了。我或许只是假装路过。哎呦，鬼蹲一波！完了，被抓包了，要被点死喽！哎，
闪现点会死、欸。哦，没死、欸，伤害那么低啊。啊，波比来了，你已经死了。他就想赌那一手，其实我刚刚看起来也是会死的、啊，只是我们有点太肥了。他已经有这个物防血了，不然正常会死。走吗？怪怪怪怪了，蓝宝可能要来火烧了。男刀好像也来了，危险危险，鬼蹲一下。哦，来嘞，男刀哎、欸。欸、送他下去。是啊，他一定会翻那个墙的。你翻过来、啊，他就没有办法再过来。你翻过来、啊，他得交闪现的。我们来找找看有没有 buff 可以拿，拿 buff 被拿走了。男刀来了呢！哦，危险，危险，危险！应该杀那个露露，没招啦。露露现在没大、欸，我觉得老鼠可能要摊这一波。Legendary， 我虚弱，被我解掉了啦，还敢虚弱啊？很多火药，这个人不会二连捅哦。不过没有十三等，好像也玩不了二连投。要给我指个正确的方向，感觉好多了。二连投本来就很难，不过他刚刚是根本没有要用二连投。死亡轰炸！好，白车闪现三连捅，三连捅就最简单的，谁不会？船长就是难在那个二连捅。竟然没投降哎、欸！
小鹿斑比好像也无敌了呢。啊，光速二连捅才是最难的，而且也是实战中最有用的。啊！救命啊！拆塔都不一，炮娘就不能用一拆塔，炮娘的一冷却超久，只要对面看到你一拆塔，一定直接跳上来打你。第二赛段，被检举代打，又没差。国服代打都没差。英雄联盟，哎，打一等了，打一等了，我们一等超强。啊，今天哪时候可以教学卡密尔？我不教大家玩废角，碾碎他们。你等他改强，我就教你们玩。哎，这要怎么变车子啊？这有办法直接变车子吗？不行欸，卡密尔这个版本完全不行了，这斗士的时代已经过了。哦，现在在我们家里干嘛干嘛干嘛，这个干嘛？龙王快啊！老鼠用力，用力输出！哇，好像要被他跑啦。You have been slain. 我直接踢出来帮他。这还敢来啊？啊？你还敢？进我们家！赚烂了，这前期赚烂了，啊，也没有到赚烂呢，怎么是四换四啊？那对面打野炸了，这把螳螂有戏能吸。还没有帮他打那么远哦，借点血啦！哭啊，没借到。我建议你借我一点血哦。我将毁灭一切心存优越的事。好啊，他要跟我换命呢，这样你也爽哦。无情士兵，哦，炮车吃不到了，锤太慢了。什么龙王已经游到下路啦？
偷学好白是那招一等反野，那一招哦，那招其实没怎么用哎。这个版本早一点上线还是比较好的。再补一刀，完美换血 ，OK 吧？哎，丢！竟然被他砍死了，你买招！无情士兵，啊哭啊！哎，没事，兵有吃到，我不亏。那我们慢慢吃兵，哎，他不回家哎。好啊，你塔皮要被我蹭了，我要僵尸模式蹭他塔皮了。无情开蹭，我已超越了造物主的所有期望和恐惧。鳄鱼，鳄鱼是蛮好打塞恩的，但鳄鱼飞起来没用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Double kill. 他是选男枪这一种，飞起来还蛮强。全面启动。啊，打鳄鱼死了就算了，也没差。这波要送吗？等一下再来送。我们六等就可以开送了。又被仇恨捕遇，教训的是我队友，也不会。我如果我平常玩别路，我看到一只鳄鱼很肥，我也不会觉得怎么样。但是我看到一个什么剑姬格雷夫很肥，就很难打。哎，鳄鱼很肥，就是很正常的。哎，丢！我应该可以拖久一点，漂亮，他们两个都得死。还敢皮呀、啊？你知道九天玄女唯一指定姊妹是谁吗？哎，海蝶，我们全死了。九天神女驾到！是谁？那是因为他们害怕，天机不可泄露啊！冲啊！哎，第二，我要死了，我的尸体会教训你的，你别想走。无情士兵。行，少吃一只。尸体没人教训他，可惜。人形既然完美无缺，不过有点小亏。莫慌啊，莫慌啊！塞恩死了，那很正常。魂之地的一切淘汰，只留下精血。啊，我等等的推塔，他们是挡不住的，别紧张。直接开扁，进塔了，一刀两刀爆破 A 出来，可以160先领着。才是阻挡前进的障碍。被夹到了，然后下一波我死回家，他吃我塔皮，我再踢出来吃他塔皮，完美。
Killing spree. 这波我们可以直接死回家，把兵洗掉。不过他还一直卡着我的兵哎，是在洗钱吗？没错，戴恩就是要洗钱啊。他要杀我就给他杀，完全没差。我自己的经济得补到啊，我看一下，1700快有了。我的意志。只要这一趟回家有1700，无敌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塞恩主 W， 塞恩主 W， 那是得怎么吃兵嘞？哎，我兄弟们来喽！人性将片甲无留。哎，对啊，有一个人直接切克草。出事啦！龙王神点燃喽！哎，你这样会死哎。好啊，打这么久才把他打死，奈德利要来了。打野先来一手 face check。来啦，我帮你举一下啦。OK 吧？龙王扣他扣点了，他可能以为螳螂伤害够了吧？啊，来啊，来啊，有种就进来啊！我再移一步。哎，你就跟我拖时间，我也没差。我没差，哎，你要杀我就杀我。回家直接补大装。破剑者。他硬要皮耶、欸。这玩法有遇到哪一些不能这样玩吗？玩法、啊、应该除了遇到格雷夫这种不太能这样玩。肥了有用的角色就不能这样玩。不过上路不多啊。鳄鱼现在无敌怎么办？鳄鱼就等等就是来送钱的。借点，借点血。小兵去殖器会给同一只吗？我不知道哎、欸，我都直接按炮车哎、欸。小兵去殖器感觉随便按按就行了。不出800吗？鞋子哦，鞋子等一下吧，摸紧呀。那中也不行，中路是有点怪怪啊，打野应该是还好啊。要把我的塔拆喽！啊，这个塔要给他了，我先回去买一个鞋子，敲比较快。他爷这脸探草丛，怎么？我们家里有点被这个奈达利入爽的。迭代没有必要。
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鳄鱼前面本来就好打塞恩，没差啦，这个完全没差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 Shut down. Oh, shut down! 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不眠不休，徒伤无情。哦，要开始无情扁塔喽。哎，对啊，不能直接刹车，哎，刹慢了，哭啊！哦，原本想直接撞掉那个小兵，然后再继续点的，那应该直接点塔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不是，我要先撞那个小兵，然后扩散撞一下，没想到他那速度有点慢了。哎，莫甘娜，危险！在花开的世界，一切存在都会唯我是从。嘿！摩甘娜好像是鬼，摩甘娜好像是不太好配老鼠的。不过这一场应该中路是有点惨。他们所说的怜悯，对我而言只是魔术。哎，好像有人头打开。漂亮，拿是拿啦，但我好像也快要死去了。啊！鳄鱼也来啦！哎，对，我也挂了。咒符之刃。我白银这种大师杂鱼场，好像该去拆下路嘞。我的任务表根本不兼容。没办法啊，他野区自己崩盘了，心态不好了。啊，这把队友有点太惨了。哎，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无情单杀。你会希望自己是铁柱的。啊，这个时间，我要开始无情BD了。单杀一个，再拆他下塔，完美，赏金直接拿满。好爽，再拿个二塔的赏金。这个人在这边皮我，没差，我等下一波。就继续皮，就继续皮，说不定他还会开大招飞过来。
哎，螳螂终于是动手了。螳螂终于找到机会了，家里没了，没办法，这把龙王太惨了。那不好说，对面冲温泉哦。老鼠秀一手，呼啊！我的塞恩90%胜率，90%塞恩竟然被断了。我塞恩昨天是疯狂连胜的。这一把就纯粹就是那个中路爆太惨了，不然打到后面，他们正面团每一波都打个什么4-2啊，4-3都可以。哎呀，你要打一等哎，快快快快快打一等打一等！怎么下路又是摩甘娜？还好不是下路。欢迎来到英雄联。每把都打一等，每把都赌啊，赌到就赚嘛。除我之外，满地尘尸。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他们。没赌到就可以吃兵等下一场嘛，不亏。其实宝宝要睡了，太扯了吧，迟一点呢。那草人该不会在我们家里？全军出击！看来没有。哎，送头下去。看来草人应该在这吗？我帮他放个眼好了，我是觉得草人不太可能来反野啦。我要把符文之地的血血淘汰，只留下精血。他干嘛？小兵过在。你干嘛，朋友？我要把你闪打出来！快走！哎，对啊，闪没打出来，亏了。我要来处理稻草人。来，你再吸。你再吸。哎，我全吃掉。我一等够打他了啦，随便打的。哇，我这个眼睛是不是细节？原来他是带光盾哦，难怪他刚刚敢在那边皮我。我卡一波线吧。我生自恐惧，仇恨不愈。你只是燃料而已。他们所说的怜悯。要躺哦，其实上路比较难死啦，中路才比较好死。中路死了一定可以进塔，上路不太行，上路线还蛮长的。上路其实玩鼻地流比玩送血流好一点。
中路对面一走就把塔拆了。啊，对面不走，你也是可以把塔拆了。上路要等很多兵啊。兵线不好推。上路没闪，要不要来领人头哦？好想敲下塔哦。是造物的精髓。上路通常是不会走的。原来光的怒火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为自我。人形既然完美无缺，何必还要继续进化？李信这一波刷上，嘿，换一手血，好痛好痛好痛！草人可能要来，怪怪的，有杀气，哎掉，这攻速哭啊！先进去抓一下稻草人的位置，看一下 buff 刷的怎么样。应该是没红 buff。这边呢，这个也不在了。好 ，OK， 直接把它撞烂。出点意外。哎，怎么可能？啊，车怎么弯不过去？不是不是，这车怎么可能弯不过去？补丁安装中。死亡是活物的权利。哦，对啊，还不如走到他脸上来撞。我刚想说我可以这样，然后直接进去把他撞死。好奇怪哦，我看赛恩应该都是这样开的。哦，稻草人出现了。硬解。战斗进程无响应。那我要开始无情点塔了。啊？那是不回的、啊。我不是任何人的奴隶。真的好像得跟台服那些赛恩学一些、欸，感觉刚刚那样开车不行了。这人不回家、哦，他要等到稻草人来。炸他一下！换滑鼠，只要滑鼠够好就转得过去嘛。我来爆破一层好了。漂亮，赚。这个人还在给我皮皮啊。想象一下，连点 S 可以脱飘哦，德瑞尔，可惜。那吉英克斯的飞弹也有可能过，那可能完了，好啊，又耍白痴。强者就此败了。啊，怎么可能呢、啊？不太科学。
我的天哪，怎么会穿过他？是没有办法闪到他的正面，然后直接撞他了吗？应该是可以啊。我的车轮将他们挫骨扬灰。啊，他好像不是那么顺发哎，我发现了。哦，被他拿到头了，我还没拿到这个塔皮，亏烂了啦。他干嘛？到底有什么毛病？踹他！漂亮，逼迫他大招。你惹的大又刷过来了。还有无敌，他刚刚如果被我撞到，他一定开不了啊！撞到那个就直接死。825。好人哦，草人应该是不远了。这打到 BD 到底啊？他应该会来扛我吧？不过他没有带 TP 啊，我是 BD。哎呀，哦哦，好亏哦！刚原本可以大装了。我已超越了造物主的所有期望和恐惧。哎，没推到他，可惜。我就洗兵，洗到我神装出来。啊，这把中路这么惨哦！今天的中路好像都有点怪怪耶。不眠。哦，摩甘娜硬上，可以啊，现在杀掉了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嘿呀，好吃！哎，回补大装。火车进站。我试着火箭一招吧。机器人就是狐狸。中路164，没事，他后起脚。维克特的后起，大家懂的都懂啊，强就是强。我是翻滚着的地狱。哭啊，吃不到。天使后期是有点麻烦，刚刚给他头真的太亏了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 一直一往无前。他好像不想让我点他的塔、欸，有没有这么坏啊？就死了，不是那个有稻草人。有稻草人，他死了也是很正常。这一把还好吧，我就慢慢推啊。上路就不太好死。哎，开撞！还在那边皮皮，底薪应该是不用开大的。我感觉到的，这个 T 很想要这个人头。他硬杀我，你杀我没杀，无形开枪，差一点点呢。嗯，这人头可以给。
不知道刚只开局直接按技能能不能打掉。哎，维克特位置不错哦，漂亮，电死他。可以，一切存在都会为我失从。啊，拆塔是完全不用开的，技能没有加100%攻速啊，还是加一点跑速是不是？对面匪的也就只有这个中路了。那是因为他们害怕。我是知道开那个技能会扣血扣很快，但我不太知道他有没有加攻速。好，对，我在中路搞事，我也要在上路搞事了。好啊，有这两个啊，队友挂了，我也没得拆喽。他日血攻击的超快，你说技能说明哦。我 R 撞塔是几趴伤害啊？啊，队友要打这边了，我要准备拆下路。哇，纳维克特，哎呦，没能换掉啊！我这边直接劈好了，别断到我！哎，对了，上面断到了，哎，我 TP 没了。好啊 ，TP 没了，我要走下去了。哭啊！哦，他怎么马上在那边插一根眼？他这个演细节，队友这边都还没开始打哎、欸，但我也只能硬猜嘞。他们让我退役，我让他们退休。开敲了啦！哦，绕跑喽！好爽好爽好爽，他竟然出了个鱼叉来砍我。队友这边一个都没换掉，好可惜啊。再来去拆上路吧。生自恐惧，又被仇恨。哎，有人被塔打死、欸，刚刚应该卖掉东西，直接掏出三箱了。两一根眼，虚空之眼725是啥鬼？他们所说的怜悯，对我而言只是懦弱。An ally has been slain.哇，队友正面不能做事的话，我是没有什么机会可以拆欸。兵线他们好像都走不出去了，就尴尬。三项之力，我是造物的精粹。欸，我可以准备撞一波钟欸，这边好像想皮哦。
对面好像在皮哦。亡灵战神登场，一撞三。一撞没死。哎，死一个，不亏。这我全死光了，也没死那么多啊。我 TP 快好了，等我可以踢下去开塔了。这波全 shut down 拿下来，赚烂。机器从不流血。但凯尔应该是去下嘞，还是去上好了？对，我去打龙吧。都是李信拿的，李信这角色能吸啊，又没差。还下路，凯尔在下路啊。认可生来就有的优越性。根本不叫过激。我们这里上路兵线要带出去了。海尔这波看他会不会去打团了。哎，对啊，又不用打团了，他又可以来守我了。将毁灭一切，岂能轻略的事？向那边要吸掉料啊，我也只能偷偷地拆咯。这里用命拆一座吧，凯尔应该是回家了。来，我们直接用命拆了，不演了。开扁，可以打掉一半，下一次就把它敲掉。提亚马特吗？用提亚马特，太早扛塔了。刚刚那样我会少敲几下，还是应该让小兵先扛，我自己撞进去，少打好几下。解手，解手应该是没有很好用的。这一场队友的正面好像是完全不行。哎，稻草人飞出来哎！战斗进程无限定。我感觉对面好像在送啊，我可以过来玩一下哎。来，你走维克特那里，漂亮。OK， 直接撞进去，开撞。能敲掉吗？兵带过去，把兵带过去都来不及了，这里要快。好，下一次可以点掉了。这一场没有龙的压力。其实感觉带黄的比较好，带黄的我比较有TP的机会。放 W 闪耀剑的效果，那肯定啊，不然出声量干嘛？插眼，刚刚没带黄眼啊，然后插不了。我的车轮必将他们挫骨扬灰。塞勒斯偷摩甘娜的大招到底是要干嘛？
死后还是可以开技能，是吗？哎，他们中路只要是打换一个或换两个都可以哦，千万不要全死啊！可以换掉了，注意哦，双杀。让我走啊，让我走啊，还你一下。哎对，还是来拍死魔剑正中。哎，真的猛。没事啊，逼他一个闪了，他没闪了。提亚马特快出来了，我闪换闪还行吧。这是一般的 BD 流，玩上路的就是一般的 BD 流啊。上路塞恩后面本来就是 BD 流。这边没 TP 啦，我就一直偷。好，再买个这个。上路有兵线，对面肯定得守的。天使很好玩，天使我有买啊，我天使胜率很高，70吧。这一场是正面的，他们输的有点多，害我去帮了一次。哎，只要不让对面回家，我把他们家拆光光了，冲啊！全速奔腾！要来长眼了，点不到塔喽！凯尔打我太快啦！可以敲到一下，漂亮！好，眼也藏好了。哎，眼要被拆掉了。那他们这样正面又要死人了，两个来抓我，正面一定倒。这样，我们的人竟然还能被稻草人跳到32000，摩甘娜去吃冰了。待会可以带下路踢上路了，有后分推哦，很少见呢。长眼哦，不好长啦，我们这个现在劣势这么大。我是翻滚着的地狱，他们一定都会扫家里眼的。哦，那我大招哎。啊，好像可以耶、欸！哎、欸，你快回家，你快回家！不是、啊，你快回家，我来拆就好啦。这样上不到 BBQ 啦。哎，凯尔回来守我嘞，那我也可以准备回家了。不然又要给凯尔加菜了。这边放一个好了。巨型九头蛇。大于形势。凯尔回来我就不好推了，但凯尔不去打团，四打四，我们正面真的不一定会输哎。哦，还有巴龙 buff 高速 recall。我感觉到的可不是幸运。
这装备哦，可以打团啊。如果对面站在很差的位置，我还是可以去打团，还是可以偷撞一波。我等下踢上路了。一切存在都会唯我是从。TP 哦，麦哥乱啦、啊，到底会不会玩 ？TP 等等，塞勒斯刚好复活了，哎、欸，可以杀这个 AD 哎、欸，哼 ，AD 你已经死了，我塞恩今天就要打爆你的头，杀戮毁灭，再一拳，嗯、欸，没吹到，阿酷啊。公路摩根娜快复活了，哎、欸，敢硬踹吗？哦，硬来了！哦，这一踢，哇、哦，这一脚，这一脚自己飞走了。哦，踢得这么远哦，跳上去吗？那个天使要把我们家拍光光了，倒了呀，倒了呀！正面已经全灭了，天使已经无敌了，可惜啊，这把拖到太后期了，我们四打六尽力了。我都天使死了14次了。啊，堕落天使尽力了。哦，我塞恩竟然会输，可恶！他懂啊，当然懂塞恩啊。这把我就已经鼻涕的够多了，只是前面。中路死太大了，然后面好像是辅助一直单走被抓吧，我这样应该拆了六七座吧。